鸡宝宝哪个生哥可以送你，我正在电脑前面大笑。然后孤狼真的很幸运，你们知道孤狼有多幸运吗？孤狼在丢我专属的那一天，他丢云朵，他丢了1314，他中了3万多秀币。孤狼真的是一个很幸运的人，恭喜孤狼！好，谢谢丫丫，谢谢你们这么晚了都还那个，谢谢喧哗的玫瑰花，谢谢喧哗，喧哗，你又解一个，是代表你刚刚云朵有中奖吗？只是中2%是吗？还是我把你想坏了？谢谢喧哗，谢谢你的两个任务，足球和第二次，谢谢喧哗的红玫瑰。哎，我们要欢迎下一个主播，你这样子我要一直谢谢，还是喧哗？你是送花来给我衬托，我就可以说我今天是绿叶了。谢谢喧哗，谢谢你的3520。然后安保你在吗？你在的话，我把麦交给你了。音乐有很大声。这样我比较好一点。我觉得快乐的时光总是过得特别的快。那就废话不要太多，我就直接先唱歌了。哎，我的下一首是什么啊？欣柔的下一首是什么？我现在突然想到。随便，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当浪漫来袭，你家在燃烧，当你给我初见，等我一下。独家拥抱，我的心蹦蹦蹦蹦蹦跳，它蹦蹦蹦蹦蹦，爽就好。有听到声音吗？买宵夜，说到宵夜，大家想要吃什么？你是明天，旧的明天，明天似乎离我太遥远。我在思念，只能思念。十年天真没有你的眼，寂寞中多了一些，在心中寒雪你看不见，任由心痛在蔓延，怎么勇敢去跨越，跨越把感情出了解，你的爱还在不在，全世界不会吗？还是我自己听着就觉得好小声。
你说明天就的明天，明天似乎离我太远，我在思念，只能思念，有思念天中没有你的眼，寂寞冲破了底线，在心中世界都在变，我只为了你存在，你纵然不言悔，却从不曾了解，我要的不过就是能安定的感觉，把真心出了解，怎么说你才明白，我已经走不开，幸福的门为你开，也只给你的爱，却不给我回来，我有什么只给你的爱，却不给我未来，我有什么等待？谢谢，谢谢大家的礼物。我真的是完全听不到那个音乐声，而且我发现我唱的还比那个歌词唱的还要快。那么，现在我们要抽奖了吗？直接跳到抽奖，那我是不是要那个出一个那个随便一个问题，好，比较简单一点好了。就是你们知道下礼拜一大家应该都放假吧？没有，有没有人不放假？应该不太可能吧？下个礼拜一放假那一天是几月几号啊？只有一个人知道而已吗？其他人，其他人有人知道吗？哈哈 ，K 我没放假，大家应该都放假吧？好咯，那我要开始喊停吗？那我开始抽喽，三、二、一，停！还是跑哎、欸？好的，我们恭喜那个，对，因为有点卡哎、欸。我刚刚也卡了很多次，我把那个复制贴在上面好了，就是恭喜恭喜汉，恭喜你，有吗？有吗？有没有看到？有吗？对，恭喜汉，恭喜你。还有就是应该今天都已经到结尾吧，因为实在是有点晚了，大家应该都很辛苦，然后又很累，所以就是废话不要太多好了，我还是跟大家说声谢谢大家，还有那个各位主其他的主播也辛苦了。对啊，那我现在就把那个麦交回去给跳跳主播咯，谢谢你们，晚安。对啊，对啊，如果那个大家记得。